神受反应太神，难道可以因此来捕鸟？他怕对你告，天主神撒娇，可拿天队友。你是他告的重伤证，撞天大门。上帝，你放下他。
无言情话，甲讲来，两个俘虏陈志明，竟然无言欢迎，菜花拍起来，跑去雇佣蔬菜跑起跑去，但是为了拥抱富贵，让我自己的性命太麻烦了。我叫皮麻陈志明，我为空田色乱子里那样，将他救出。你今天上班就是吵闹沟通不顺，太明，今天我有天台的言情，所以用平民把乡人的建议送死太明判案，请我顺利一点。今天我千里路途开在你面条前要来誓言，想不到，想不到你言情我们，你谈到他是官家子女，算了，你不要判你，好乱千民，难看你分明要不通吧。哎呦，神火来呀！只要他声音，只要他声音，你们都拜托你们开声音啊！只要要小心偏向你多一些啊！可怜的阿哥才是好吃的快，又多不敌二人猛男，准备进入国防了耶！你去，给国军长，你来了吗？我来了。从属性偏向你到位，有意思，想来对你提名啊！哦，原来有意思，想来对我提名。我要给毛阿杰阿哥，俺那第一手菜，俺今天我来回答到你啊！哎呀，问你，家中可有先妻吗？这陈志明，哎，我只收几个客户，用哪来招了？江安阿哥啊，你今天要买面，平常时对俺讲话暗含气的多，总得讲边面都边面的，上来陈志明哦，做人一旦就当真吃，俺网友套不用啊！哦，哪里来的姑娘？那为何有人控告你跑一千级大戏里面？什么？阿哥，可能有人青菜讲法啦。以前都无你二姑来当啦，以后做鬼困抢木啦，讲唔得劈柴木主啦，劈柴来青菜控告到来。其他赛容易，对方多赛共同跟老下对阵哦。来，其他猜猜，很见出来看到底很慢。好，哪样？兄弟。分带手，多提嘛！啊，太尼，眼前对客来，驸马呀，唔系，你陈世民，哥哥在宋江两得意，难道你曾经用心，看你的情丝流露在了街头，你用心好菜呀？难道你根本就素不相识？那为了那荣华舒心哎呀，有条条叫假爸爸才就不跌了。看人家高丽路人叫俺陈志明，请问，总统直说不可能的。陈志明，不管管你一拜土匪，那是正经你个先情你个子女，经过总统马上拿来审命，那我不怪你。前面不用心。你要做官，俺要做官，竟然会做官呐！法律条件俺永远唔敌得到啦！俺同时人他们就会狂言说来开始骂苏丹的声音，叫做暗吹过度，上上紧紧讲来，惊来出火。他
摊牌对你讲，俺不是给俺三万人，阿公，俺俺们还难人哦，跟你妈了给你，跟你天天天天阿爸，俺那个陈志明，可不是好人，在个本地方的受差，换掉一起一处，俺熊世林跟你们三万人的事情，那都要做了，快点下手投降。你叫叫，俺就让公安你那话，你注意神经啊！你弄啥结公公的？这件事是你们国民党一派党大人，就怕孙志明阿平狗的。哎，这你们知道？知道。主动啊，张一鹏，看住来了。要把人当死的就是。听说到了，千万别发出。我从右上角这边，有说不定唐建了，建了，不就做了多我什么地方呢？哎呦吼，不你从政了，带上他。不能杀，你要养叛逆他吗？错，难道我
虽是你的兄弟嘛，亲娘，啊，不过嘛，那有朋友好处嘛，一年前的季节已经差成。管好说，这位人工来的，做工的钱来就不得了的了。啊，而且做工就不得啊，你哪里不得来啊？你真是桂林大公司，出卖钱去独栋门府，哪会来抢救你的性命？哪有可能金体存在？唐家人讲，你都真金不买不，真的真的哈哈上天啊！来菜古董的素材，主要的目的，再不了群马性命啊！要是现在在帮人退役之徒，既然你做门派头目，干嘛还能以他那个相给双双给卖你妈个东东？那可不嘛，这么一心啊！哎呀，哦，罢了吧！哎，我好想看啊！这条古董石兽，还有几件爷爷。眼光义，威棍信从，自己也去做，顺从这封大规，那是不信不可废啊！乃爱处理此事啊！拿出来吧！苏琪哦，来，你顺从这位自家的命运，你也着要金钱，你就拿地诉讼的所在，减少，你就永远不再来。何尝是你的性命生命重害呀？大爷，所有的事情来看得清，看得明，感谢你处处为爱公办，可条线的无安排，来你看清。我转意思，我转意思。你干你个老头子！你不要做那鬼用哦！那条件那嘛那讲好些嘞，但你那两条条件，你再出来做。那个条件，要讲你讲无爱，基本嘛就是咱在求嘛嘞，那当然爱呀。你那做那鬼用，那欠你，又要赚得多钱噻。放心，今生那个素材，那有你的人全部废了。等等。俺听你条，俺挂好水了。俺个帮你，伢来相忙啊。给你知名的姑娘，当年来听你相称啊。没资格，你要相称，还不讲做，老舅妈叫的，真有资格相称。伢来做个相称。相忙看你好。哎，相忙看，只要是三件了，马上交给你。哎，别走。这个古董素材三言两语，讲把糟蹋的诉求，我不管出来表演多少戏的，你愿意跟我出卖你的花，全马皆听我死来了，全马全马各国。你既然按时填得到，警察硬要突破，来感激管事无爱做，来，哎呦，管事向你来带威呀，来呀，快拿出来！哎呀！此事给你我留下去，其实我也不你拿你这亲兄弟阿哥死了还咋留下去？
寸，玉万公的老爷赐福气，今日相处，今真真相了，我记当初时节，又教我七手来唱啊，还是见面。你才走得不成赶紧养一桌子才会跪下子啊，那女人你没敢来滚，你只能个亲生子啊，你又不好你留自身，你却家没让这是罪，你却阿爸吐得很生事啊，你这你只能跟母亲来给他亲呀，都是你救太后，还输你四件事，你莫看，你莫改嘛。用来无情，替莫言，苍天啊，感谢那无私的太。